菲律宾海军不算强大，但对没有武器的渔船来说还是蛮强大的，而且他们将这种强大运用到了实践中，周边地区的渔船就没少吃过这种苦头。几天前又传来菲海军开枪的声音，没想到这一次竟然是越南渔船。9月23日，菲律宾海军军舰在海上追捕一艘越南渔船时，发现2名渔民已经死亡。菲方未对此事件进行详细说明，仅表示发现尸体仍在调查事件。而菲北吕宋军区发言人纳托表示，迹象显示菲国军舰对越南渔船开火。要知道，在非法的仲裁案出台后，两国曾经有过一段相当甜蜜的时光。2014年6月8日，非法占据我南子岛的越军官兵与非法占据我北子岛的菲军官兵还举行联欢活动，如文艺表演、足球、排球和拔河比赛等。没2年，怎么落到如此光景呢？其实5年前，他们何尝不是这么对我渔民的？然而从那一天开始，一切就变得不一样了。2012年4月10日，我12艘渔船进入黄岩岛附近海域躲避恶劣天气，菲律宾海军炮艇突然出现，还派出携带武器的士兵登船骚扰。而在此前，他们以3番5次抓扣我渔民，敲诈勒索了大量财物。该国海军士兵认为这一次与以往不会有什么两样，渔民们乖乖出点血完结。没想到我迅速赶到的海军舰艇将渔民解救出来，从此拉开坚决斗争的大幕。几年来，我综合运用政治、经济、军事等多种手段，让这片海域变成了平安之海、合作之海。当然，基建狂魔神奇造岛的佳话从此留在全世界人民的心中。又记起毛主席那句话：以斗争求团结，则团结存；以退让求团结，则团结亡。与任何国家打交道，确实需要广结善缘，但绝不能一味妥协与忍让，否则只会让人得寸进尺，徒留祸患。如今中非能成为好哥们儿，便是既斗争又团结的结果。当然，菲与我的这种团结不会自然而然地转移到其他国家和地区身上。这让我们想起了广大兴28号事件。2013年5月9日，台渔船广大兴28号在屏东县鹅銮鼻东南方约166海里处遭菲律宾公务船扫射，1名船员死亡。事后，小马哥公开谴责非公务船冷血谋杀普通平民，要求正式道歉、赔偿损失、彻查事实、严惩凶手等要求。为了表达严肃的态度，小马哥还搭乘云豹万军车进驻圆山指挥所，主持政军兵推，并针对区域政治、经贸、交通等危机进行跨部门模拟与应变训练。然而，菲早就看穿其虚张声势的本质，应对的口气十分强硬。最后，虽然勉强同意共同调查，但态度说敷衍都不合格。